给我们带来幸福的小公举，今天迎来他熊生的四岁生日了。从刚出生197克的小老鼠体重，到现在的200多斤的敦邦妮，感谢猪猪这四年给我们带来的幸福，感谢咱们爱耶波与乐不羁生了一个这么聪明漂亮的猪猪，感谢猪猪这四年健康快乐的长大，感谢爷爷们还有奶爸们对咱们猪猪的精心饲养，也感谢世界各地支持与爱护猪猪的叔叔姨姨们。今日来自世界各地的福粉齐聚卧龙神树坪基地，只为一起陪福宝过上回国后的第一个生日。神树坪基地外的路边民宿门口有福宝的各个战歌战警，直播主播支起的应援海报，有些主播还自费制作了福宝的周边扇子、旗子、袋子，免费发送给福宝的粉丝们。一位韩国姨姨的背包上挂满了福宝的小挂件，未能亲临神树坪的姨姨们也在世界各地一起投屏应援福宝。日本战歌和宋爷爷还特意录了视频祝福宝生日快乐。福宝4歳的生日おめでとう。Happy birthday。福宝生日축하해。사랑한다。항상응원해。화이팅。还有3辆贴有福宝生日祝福的大巴车从成都市区开往神树坪基地祝福猪猪。这就是咱们国际福的牌面。感谢大家一直以来对福宝的支持与厚爱。希望我们永远一起继续守护福宝，愿他往后雄生顺遂，健康快乐。